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包伟明。志华，志华，你志华老师，你确诊，没脸天人吗？确诊了，对，我们也不行，提醒大家出外一定要对，戴口罩，好不好？是戴什么罩都可以。当然了，我们这次是魔幻影音乐响宴的100场公益活动。那当初呢，我们发起了年历人，然后执行长包伟明，还有我们的顾问就是金马影后我们淑芳姐，还有我们的金曲歌后刘一纯。当然，我们最厉害的志华老师哦，这个是我们的音乐的灵魂伴奏。哦，还有我哥哥，还有我，还有 Sandy， 是今天的这个 YT 的这个创办人。OK， 好，但最重要的，我们是有100场，今天已经来到了73场。其实我们虽然贝斯30年，其实应该早就会接近尾声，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当中我们希望给小朋友是不要有太危险的接触，所以我们就停了3年，差不多2年多了。因为当中比较疫情开放，我们就去。好，那今天73场我们特别来到了这个地方是南投的内湖，不是内湖的内湖，不是台北的内湖啊。因为当初我讲内湖歌讲到南南投，那这个真的是风光明媚的，我很喜欢这里。尤其一来，你知道吗？你们有没有去拍照？你知道我刚才跟依纯特别去拍照，因为它是921地震之后整个垮掉之后再重建，特别多的感动，而且特别多的那种怎么讲，很多的满满的回忆。那当然，我们的发行人我们的发起人，我没有发行，我只是发起。他发行个人写真专辑不好卖，对，因为没有露3点，对不对？对，而且肌肉没有我们包哥这么好看啊。对的，刚才我们有讲到，我是73场，没有，还是瘦很多不要这样讲。那我们73场，那今天我们来到是内湖国小，对，来到这边，我刚刚跟丽人依晨拍了很多照片，也是满满回，到时候真的也会 po 在我们 FB 上面，对，也会给大家欣赏一下。那今天我们来说，相对的，我们节目很精彩，因为姓包，一定要包好看，对不对？包精彩，包好吃，包好听，包好听，包起来，包好听。算了。志华老师，你今天要带来什么歌啊？对，这个先不能透露。对，啊，等一下播就知道了。要来现场真的看吗？对啊。哦，原来是。OK。不要播，对，没有播。有同学都会喜欢听的流行的，或者说他们有很多共鸣。当然今天包好变，对，包好看，包好看啊！你到底要大变还是小变？变魔术，中变，我说变魔术，一起变。很轻松啊。是。那当然我们这个现在长进的 Sandy 老师，也可以来个带动他，会都很好哇！现在小朋友陆续要进场，是的。那我们呢是要准备开始，所以我们在准备之前呢，先跟大家 say hello 问候一下。那也希望大家防疫期间还是要保护好自己。疫情现在已经打开了，将来呢，我相信我们都可以面对面的接触，好不好？来 ，OK 耶！来，音乐响夜，大家讲赞，然后欢迎音乐响夜，赞，谢谢。有默契。好。